月罗无气霜满天，江枫渔火对愁眠。姑苏城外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到客船。因为我从小出生在苏州，是有水的地方就有桥，我呢是选择了华侨，华侨的人是不多的。它都体现了古代劳动人民的智慧，所以说我对桥，对苏州的桥、苏州的水、苏州这个古城是有着深刻的感情。月落乌啼
独坐幽篁里，弹琴复长啸，深林人不知，明月来相照。路经兰腰斜劈山塘街河而过，至此呢，街河的东段可以变为纯商贸性的集市俗街，但一些很具有文化社会价值的会馆、民宅与古桥大多保存下来，而西段的。